从今往后，我管你叫孙叔，你就管我叫海文吧。哎，孙叔，如果我爹还在的话，你说他会替我感到高兴吗？他肯定会为你高兴，而且还会为你骄傲。真的吗？真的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少爷，啊不。 海文，来，睡吧。慢点。哦，你来了。 你还好吧？难得你还关心我，坐吧。你是司令，我怎么能不关心呢？朋友之间的关系吗？九凤岭枪响的时候，连小凤都怀疑有诈，怕敌人有埋伏，可是我什么也没觉察到，你知道为什么？ 因为你，九凤岭的每一声枪响都让我担惊受怕。我怕那枪声中有一枪是打在了你的身上，所以我就赶紧追过去救你。我什么也没想。我知道，谢谢你。只是谢谢，你就没有别的话可说。 黄埔盒子，来，走。哎，小凤，来，把枪都先放下。凭什么放下？这是战利品，不能随便拿。战利品怎么了？战利品我给弟兄分人不行啊。不行，放下。我就分了，能怎么着？你们俩又怎么了？怎么了，大哥？ 这是缴获鬼子的战利品，我说给弟兄们分几把枪，他不让。哎呦，德国造，好东西啊！他要几把枪，有问题吗？胡司令，我们是救国军，这不是胡子分赃，所有的战利品呢要一律上交，以后再统一分配。哼，老子打鬼子，弟兄死了一大半，要几把枪，你还这个那个的啊？我不告诉你了。 这是规矩，狗屁规矩，谁的规矩？啊，八路军的规矩。别忘了，我们是救国军，老子拼死拼活的打鬼子，拿几把枪，还他妈那么多规矩。段江龙，你跟谁他妈的啊？我就跟你给我分干净，把枪给我放下，放下。 刚才那一幕大家都已经看到了，鸟无头不飞，抗战没有组织就是乌合之众，迟早会被日本鬼子打败。既然话已经说到这份上了，我希望我们救国军能够加入八路军。你做梦吧！老子辛辛苦苦经营了十几年的队伍，你说病就病啊？让你们八路军捡便宜，没门！你怎么说话呢？我就这么说话！停下！你先出去吧。 出去！段当家的，你的想法我能理解，可是古司令也说了，没有你们，我们之分。我们一起打鬼子就是兄弟。另外，归入八路军不是谁捡了便宜，而是我们有了靠山。冀中平原是敌后，现在跟鬼子对着干的只有八路军。 还有，如果这次不是八路军来支援，我们早就葬身九凤岭了。你说是不是呀，段当家的？你们知道我们这一仗打死的那个日本人是谁吗？他就是小藤俊的哥哥。
我们这次侥幸胜利，小德军马上就会带人反扑回来。那才是真正的血流成河。如果我们继续孤军奋战，谁也不知道我们会坚持到什么时候。你说呢，古司令？我不同意。听说八路军没有军饷，还军纪森严，这喝个酒打个牌还得有人管着你。我也不同意。我打小就不愿意被人管着。 加入八路军，切！我还不如上山做山大王呢！啊，你当山大王，那谁来给你做压寨的爷们儿？切！一声雷呀！我谷小凤说话是像来一个桶了一个钉儿，这辈子要嫁呀，就嫁一声雷。哥，你笑啥呀？ 小凤，你知道医生雷在哪儿吗？不知道啊，那去找呗。别找了，躺在床上那个就是医生雷。哥，你开什么玩笑啊？你哥什么时候给你开过这种玩笑？ 赵匡胤，我哥他……你哥说的没错，董海文就是你要找的一生雷。你怎么知道一生雷高大魁梧？你怎么就知道一生雷文武双全呢？反正不是你这样的小白脸。你还真想嫁给一生雷呢？我嫁给谁那是我的事儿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 你那是剃头挑子一头热，一声雷，看不上你的。我哪点让他看不上了？哎，女人是用来拿笔的，不是用来扛枪的，明白吗？我今天就是要告诉你，一声雷就是我，我董海文就是一声雷。原来他真的是一声雷啊！小凤，啊！不是，这，去。兄弟，八路军的事儿，我想跟你商量商量。嗯，师爷，这回怎么样？ 不降家，啊！不降啊！三次都是反面。你要真加入八路军，不但难成大器，恐怕还有不测之想啊！师爷，请您指点迷津。我当家，您的腹心啊在西面，啊，你应该西进才能成大事。我劝你进入山西。 加入国军的晋绥军，这才是你的唯一之选。哎呀，什么他妈晋绥军呢？让鬼子打的缩头乌龟一样，都躲到山里边去了。我跟他们丢不起这人。有输有赢，有进有退，很多时候啊，退也是为了更好的进攻啊。我不能走，我祖宗留下的基业都在这儿呢，我哪儿也不去。顾当家。 您这样做，恐怕又为天意呀、啊。师爷，您不是说我是冀中平原的一条龙吗？我这条龙要是离开了冀中平原，我还能飞起来吗？顾大将，你什么也别说了，啊！我哪儿也不去，我生在这儿，长在这儿，我就是死，我也得死在这儿。大哥，不好了，董海文他。 怎么样？
越来越严重了，孙管家，哎，你能不能从中医的方面想想其他方法呀？哎呀，这中医讲究辨证治疗，看他现在的情况，像是心病。虽然我们家是中医世家，但就怕治疗心病。他这种病心理作用很大，主攻心，要为辅。你能不能说的具体点？现在能治他的唯一方法。 就是找到他内心的兴奋点，也就是他内心最强大的那一部分，也许会帮他克服他的晕眩症。兴奋点，爸爸。 吃点东西吧。你已经有很多天都没有吃过东西了。我吃不下，惠子，你让我静一静，好吗？爸爸，我知道你还在为大伯的死感到难过。 我也非常难过，但是难过并没有什么用处。我答应过妈妈，要好好的照顾你，所以，爸爸，为了我和妈妈，请您一定要保重身体。 你伯父为天皇战争多年，功勋卓著，小当家子都引以为荣。如今，你的伯父死在我的下去，我愧对你爷爷的，在天之灵。 这不是你的错，每个上战场的人都无法预知自己的未来，因为战争本身就是错误的。如果您真的为大伯的殉难感到悲伤，就请放弃这场战争，因为您现在就在延续大伯的命运。我不希望。 同样的悲伤会发生在我和妈妈的身上。不要再说了，我不允许你，当着你伯父往里面前说这种话。你说的那个事儿，我考虑过了，我同意加入你们八路军。 你说的是真的，这种事儿我能跟你开玩笑吗？好，明天我就跟组织上汇报。但是我有个条件。你说，我要有绝对的自主权利。你放心，没有什么事情是完全绝对的，你的要求可以接受，我明天就跟组织上申请。不过有一点，我要提前声明，八路军是革命的队伍，一切行动要听党的指挥，你能做到吗？ 我古振堂从来不受制于人，共产党八路军对我来说没有什么吸引力，但是你的话，我不得不考虑。今天咱们就打开窗户说点话吧。我问你，老方那个纱巾，你打算戴一辈子吗？这是两个概念，不要混为一谈。怎么，你怕了？ 怕你心里那个牢笼被摧毁吗？这一点你不用担心。我说过，我这辈子只爱一个人。你心里的牢笼，就那么坚不可摧吗？是的。好，赵思琴。
你听好，我要摧毁他，我就不相信我这一个大活人战胜不了一个死人。 这是怎么了？连亲哥哥你都敢打呀？啊！你不是我哥。哎呦，哎呦，连哥哥你都不认啊？你说，你是不是早知道他是医生雷了？早就知道呀，怎么了？什么时候知道的？打警察署之前吧。你早就知道都不告诉我。现在告诉你也不晚呐。怎么不晚了？ 我要是早知道他是医生雷，我……哎呀，羞死了！哎呦，我妹妹知道害羞了啊！我让你说了，打！使劲打！使劲打！啊，把这怨气打散了。谁让我是你哥呢？真的害羞了？ 哎，那你告诉我，你到底是喜欢易生雷呢，还是喜欢董海文那个臭小子？你管不着。凤儿啊，你要真的喜欢他，你的脾气得改一改啊！你得忍着点啊！你得向人赔礼道歉。他现在病得很严重，你得好好照顾照顾他。 我才不呢，我一辈子都不要看见他。这话可是你说的啊！我说的就是我说的。好，那我倒要看看，我看看我妹妹这个倔脾气能倔到什么时候。出去！我走了，我走了。怎么了？你说。 好好照顾他，我怎么照顾啊？我知道个偏方，就怕你做不到。你说，鸡血汤啊！这有什么难的？我自己做去。哎呦，这从来不拿菜刀、不下厨房的女人，今天这是怎么了？你看着吧，为了他，我什么都会做。 哦，他是谁呀？是医生雷，还是董海文啊？哥，我走。这一仗，皇军惨败，池田的特种分队全部移送。 斩死沙场，这简直是皇军的奇耻大辱！北京城人，加强战役，我有无可推卸的责任。哦，这是我的责任，是我在用人上的严重失误。 你已经属兽，这里已经不适合你了。你还是回到你的东京地大，去吃粉笔灰吧。战争，你本应当以死谢罪，可是。 考虑到你的哥哥恒毅已经为国殉难，小唐家族就留下了你这么一个后人，但且留你一条命，看你回去怎么面对你的家人。
日古雅我，就这样无忌面对我的家族，我宁愿选择死。可以，日本军人的第一口就是学会自裁。 真的想死，好，武士刀就在这儿。展之，我不会死在自己的刀下。 要死就是死，为我哥哥复仇，好为自己学习的展山上。展军，请给我最后一次机会，我要斩平黄龙国，替我哥哥报仇。我要用我的战刀，告诉他们，帝国的荣耀和威严。展军。 我怎么相信你？战争说的对，少棠家族就我一个后人了。光复少棠家族的未完，我早有盼待。我已经没有退路了。在我哥哥被中国人。 杀害的乃一个，我也不是以前的少棠君了。好，证明给我看。我可以证明。请随我来。 想去找我的父亲。 次长正在向松田将军汇报工作，你有什么事情可以跟我说吗？但是，昨天我说了一些让我父亲不高兴的话，所以我做了这个，想亲自给他道歉。哎呀呀呀，做得真好。那跟我来吧。 西江偷偷把自己关起来批草人，但是从来没批过一个活人。今天这些草人里面，有一个是活着的中国人。将军想知道是哪一个吗？哪一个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你能不能给我一个惊喜？
现在我看到了一丝你哥哥的影子，我答应你的要求，我就给你这个机会。说吧，你需要什么？我请求广州驰援，还有一个连队的步兵。好，我答应。 但是，你记住，如果你失败了，不要忘记兑现你的诺言。惠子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将军阁下，是我带惠子小姐过来的。 小姐，飘丽子，将军，请您慢走。孙叔，快快快快，接一下！怎么了？快快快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哇，真烫啊！鸡血汤。 快拿去给他喝了，我哥说能缓解缓解。不是你做的，对，我第一次下厨，可能味道不咋地，能不多担待点吧？他怎么样了？还那样，昏昏沉沉的，偶尔醒一下。哎，来都来了，就进去看看吧。哎，来，不进去了。怎么着？还为以前的事儿抹不开脸啊？不是不是，你快趁热给他喝了啊！我走了。你这头上鸡毛。 没事，没事。这样，没事了。哎，此批准，同江抗日救国军编入八路军，独立编制，组建八路军同江独立团。特任命如下：团长谷振堂，政委。 赵思琴，副团长许平三，参谋长董海文，一营营长段江龙，二营营长韩峰，三营营长谷小凤。 我呢？哎呀，宣布你是个营长，你就高兴成这样。坐下。那当然了，董海文都当参谋长了。小凤，最近怎么什么事儿都盯着人家董海文啊？行行行，不说了不说了。这个营长我干不了，你们另请高明吧。我去喂马去。二弟。 你要想当弼马温，你可得有孙猴子那两下子。大哥，你不能灭自己弟兄的威风，长别人的志气啊！哎呀，什么叫你的我的？他许平三凭什么当副团长？他算哪个庙的和尚？哼，他领导我。二当家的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那这样，我有许平三的副团长，让你来当。 赵思琴的政委也给你当。哎呀，这大伙儿得背着手撒尿，谁服你啊？你他妈骂谁呀你？我骂人了吗？你当然骂人了。什么叫他妈背着手撒尿不服？你算他妈什么副团长？二弟，行了啊，别说了，丢人吧啊！咱们要想当大官。 咱们好好干，啊！将来有一天，咱们的队伍壮大，我当司令。
你当军长，。二弟，你得好好学习了。哎，大哥，什么叫乌托邦啊？乌托邦啊，乌托邦反正是个好词儿啊。行了，以后上政治课的时候，我会跟大家讲的。咱们什么邦也不入，咱们就入八路军。你看看，咱们刚入了伙，人家八路军就给咱发一批新武器。来，大伙儿过来看看。来看，哥呀，拿机关枪啊！来来来，让我来过过瘾。哎呀，哎呀，几个鬼子被我给打死了！咚咚咚，有几个鬼子被我给打死了！哎，你傻不傻呀你？这么好的家伙，八路军怎么不早点发呀？这前段时间打鬼子也能派上用场不是？就是啊，八路军的枪支也不够，这是刚刚缴获的，就送过来了。你们八路军可真够意思。嗯，老三说的对，你们八路军是够意思，可你们八路军任命的这副团长不怎么样。哎呀，什么你们的，咱们现在不都是八路军吗？哎哎哎，你这改口改的也够快啊！之前是谁说要当什么山大王？哎，现在就被这机关枪给收买了。姑奶奶乐意，怎么了？有本事你也搞机关枪来收买我呀！是，你干嘛去？这武器不是说给大家分吗？我爷们病了，我得给他搞把好的。回头这好的都被你们抢走了，他怎么办？还你爷们儿呢？还人家搭理你了吗？你管得着吗你？哎，我跟你说，这个机关枪啊，根本就不适合他。哎，你瞧他那小身板，他咣叽一个后坐力，还不得把他给冲一边去？要我说呀，这个机关枪还是留给那些能用得着的人吧。啊，你就别掺和了，小凤。来，海文现在是参谋长，代长呢，用的都是短枪。嗯，这有日本造的汪盒子，还有驳壳枪，你给海文选一把。哼，就这个了，让开。野丫头，韩凤。哎，把枪拿出去，给大家开开眼。好，去吧。走，兄弟们。哦，还有那些子弹，都是我们兵工厂自己造的，也有你的功劳。是我们家那批铜钉吧？对，你为抗战做出了贡献，组织和老百姓都会记住你的。组织和老百姓我不认，我顾振堂只认你。传令上去，密切监控所有需要化工原料的工厂。在每个工厂摘一个我们的人，对化工类原材料严格监视。另外，厂出入的货物要严格把关。一旦跟化工原料有关系，立刻扣押。这次要出的胜利。必须遏制董慧文，他的爆破和化学才能都是不可想象的。我们要攻击材料的源头，让他无计可施。嗨！常燕舰紧挨着太行山区，常燕舰是土八路根据地的边缘，刘三。
你的手下药，张志谦和在哪里？真是他们的同乡。如果我们自告心愿，或许还能有意外收获。嗨，同志们，来，把军装都换上。来，来，先生，来，这个。哎，来，这个。哎，先生，先生，我衣服上。大家多安静啊！ 我是八路军同江纵队团团长，顾振能。别闹了，别闹了。哎呀，这真是人靠衣裳马靠鞍呀！平时看起来土了吧唧的一个大丫头，这穿上这身军装，哎，挺神健。我说韩老三，你会不会说话呀？照揍是不是你？严肃点，咱们现在都已经归了正规军了。 以后得称呼我韩营长。哦，是韩营长。不对呀，我也是营长，我也是官儿。对对对，谷营长。哎，对了，丫头，那把枪给了你那个小爷们了吗？还没呢。还没给呀？怎么了？ 不好意思呀，你要是不好意思的话，给我吧。想得美！快点，集合了，都快点啊，集合了！哎哎哎，同志们，集合了啊，快点啊！武团长。哎。 赵政委，穿上这身军装，就宣布我们俩以后在一个马勺里吃饭了。那要看这身军装是穿在你身上还是心里。我明白了，当政委的都是这样说话的。我不穿，我不穿，什么他妈破军装啊，灰了吧唧的，跟耗子皮似的。 还没人家国民党那军装好看呢。段江龙，把军装捡起来。哎呀呵，许平三，你还真把你这个副团长当回事儿啊？你给谁下命令？我就是以副团长的身份命令你，把军装捡起来。我告诉你，许平三，老子这辈子还没有怕过谁。这样，你当过兵，我当过匪，自古以来。 兵匪就尿不到一壶去，今天咱们两个单挑，哼，谁输了谁跟谁叫爷爷，怎么样？二哥，我来。不用，来。来。 行了，起来吧。换个衣服都能打起来，这还像个军队的样子吗？穿上这身军装，我们就是战友。战友应该在战场上打鬼子，在这儿搞内讧，算什么本事啊？行了，回屋去吧。 要不是我胳膊受伤的话，我摔死你！